212地震有不少民众听到嘣一声的短暂巨响，这就是所谓的地名、地层深浅、地质还有地震的原因，造成地名也会不一样。台北地质系的教授陈文山说过，他听过一次921余震的地名，就像是由远而近驶来的火车。至于日本311地震，随底麦克风录到类似火箭升空的隆隆声响，因为呢，也有人听到地名像是打雷、风声等等都不尽相同。地震来时，除了此起彼落的尖叫声、物品掉落，还有建筑物摇晃的声音。但你知道地震也有声音吗？隆隆隆隆这种隆隆隆隆隆隆那种很低沉的，比这个声音还低沉的声音。以前那种老的那个蒸汽火车那种。很低沉的，那要来了，很低沉那种隆隆隆的声音。台湾921地震后余震不断，台大地质系教授陈文山当时正在户外进行调查，让他印象深刻的声音叫做地鸣，又称地声。地鸣是地震的征兆，主要是地震波能量借由空气传导，形成声波所造成的声音。2002年日本311大地震前夕，当时有科学家在阿拉斯加阿留申群岛附近装设一种水听器，在距离震源1500公里的海床录到了这段地名。轰隆隆持续大约20秒，仿佛火箭升空的声音。尽管透过水的传播，声音多少会有差异，但不难想象震度9的巨震有多可怕。比较急促的一下子嘣了一声啊，然后很快就上下震动。至于这短促强大的撞击声响，则是12号凌晨发生在台北的212地震。由于主要的形成原因是大屯火山底下岩浆热胀冷缩，不堪负荷，因此塌陷，好比一块重物瞬间坠地，短而有力。其他形容地名的声音还有雷声、炮声、风声等等。每个人所在位置以及感受度各不相同，地名或许是大自然的声音，同时也是一个警讯。东森新闻黄正如、蔡新闻综合报道。